这个啊，我是不是请一下我们部长，好吧？啊，请林部长。部长您好。林委好。我本来没有想要问这个问题，但是因为刚刚听到陈委员问了一些问题哈。广大新案当然是比，不好意思。广大新案当然是比八年前的亿万宅号处理的要漂亮的多。不是满春意，满春意，对不起，要漂亮的多。那个八年前那个案子是民进党执政的时候，一个死一个重伤，然后这个对方没有道歉，没有赔偿，也没有气胸，什么都没有。所以我认为这次处理的案子处理这样子，广大新案，我认为外交部跟其他的政府的相关部门是尽了很大力量，我觉得表现也非常好啊。而且海军跟这个海巡署都南下赴渝，都过了这个所谓的北纬二十度的这个民进党时代自己自我设限的这样一个纬度啊。所以我觉得已经不错。至于说钱的来源从哪里来，这管不了啦。我们还去问说，那这钱从哪里来了？我们立法委人家捐钱给我们选举的时候，我们也没有问人家说啊，你的钱从哪里来了？你敢捐我当然就收啊，反正就登记啊，有问题你负责，又不是我负责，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苛责啦。啊，香港的那个观光巴士被开枪的事，死了那么多人，菲律宾到现在为止没有道歉，没有赔一毛钱，也没有气胸，那你怎么讲？所以我认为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作为国会议员应该要多鼓励行政部门。现在政府官员很难做，做什么事做错被骂，做对也被骂，我觉得其实是蛮可惜的啦。啊，我是有感而发，倒没有要针对任何一个人呐、啊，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至于有没有道歉的事，我们都看到他在电视上他也表示抱歉了嘛，是不是？那你要他怎么样说？我今天叫菲律宾总统到台湾来道歉，这也不可能的事情嘛。我如果道歉就是道歉，他是个代表，他敢讲他代表菲律宾政府，他说道歉，那就是我们就接受啊。我们难道还去问说啊，你这个道歉是真的还假的？啊，你们总统是不是有授权给你？这就是开玩笑了，对不对？人家是代表，他不代表菲律宾政府，他代表什么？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认为是对马总统来讲就是个成就，好、哦，对这个外交部来讲，跟其他相关单位来讲，这个就是一个成就，应该被加冕，应该被鼓励的。谢谢啊、哦，部长，我本来没有想要问你。主席，我在这里非常谢谢委员的鼓励，其实我是完全赞成的。我觉得我们政府的团队包括法务部。包括农委会渔业署，包括海巡署，其实大家都尽了最大的努力，能够要求这个菲律宾方面完成我们所要求的这四个条件，就是道歉、逞凶、赔偿跟渔业协议。那事实上这些相关的进展，就是不只是解决广大新号这个单一的案件，其实也是对于未来我们整个渔业作业的秩序能够有非常大的帮助。而且菲律宾政府已经公开向我们承诺，绝对不再使用枪械。对不对？对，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成就，这就结束了过去这么多年来不断被开枪的这样的一个悲剧嘛。对，悲剧不断的重演嘛。那今后他不开枪，那剩下事情就比较好处理嘛，对不对？对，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完成这个合作的协定了，因为事实上这个内容都已经差不多完成，那还有一两点细节，我们会希望在最近的时间内能够完成。就赶快努力把它签完吧。好，好，谢谢这个主席，我请部长回座，好吧？我现在倒想请教一下杜子君杜次长，好不好？杜次长，这个，我想请教一些问题啊，就是 TPP 的问题，因为最近的服贸问题闹成这个样子，我们是有理由认为说，这对未来对 TPP 也好 ，RCEP 也好，都会有很大的冲击。我们要加入这两个组织会变得很辛苦。RCEP 当然更不用讲了，主要是 TPP 是不是一个共识决？新的会员要加入，是不是要共识 ？TPP 如果新的会，目前的他们因为还没有正式的形成文件，不过现在的通说是要加入的话，要针对这12个成员国都要逐步要全部达成协议之后，他12个国都同意，当然就变成共识。我比较担心这12个会员国里面，好像其中有一半，他的第一大贸易伙伴就是中国大陆，是的，没有错嘛，是吧？是的，而且其中有3个国家，智利啦、秘鲁啊、墨西哥，根本严格奉行一中政策，所以我们现在服贸弄成这样子的话，不是说以
小人之腹度君子之心呢、啊？我想我们应该是君子才对。我觉得中共会不会因此用这个理由，服贸没有签过，阻止我们进入这个 TPP， 这个可能性会不会存在？我们参与国，这是一个国际现实哦。我们参与这些国际区域整合的部分呢、哦，我们需要中共的这个不阻挠啊，他未必会支持，但是我们如果他能够不阻挠的话，我相信对于我们要加入的速度也好，它的可行性也好，都会大幅度的提高。所以对他来讲，你这个服贸，你现在闹成这个样子的话，他自己不阻挠，他可以找别人阻挠啊。这有这么多的好朋友在他的好朋友在里头啊。我倒是比较注意的是个问题啦。今天这个，我听说这个看了报纸，这个所谓的学生领袖了哈，这个当领袖这个年头也不是太困难了哈。这个所谓的学生领袖讲说，如果按照行政院的版本的话呢，通过这个服贸的监督条例的话，他们就要去围总统府啊，就可能要占领总统府啊。啊，当然，这个我也想看看我们宪兵的执勤的能力如何，每年花这么多钱训练。这宪兵的能力怎么样？我们也想看一看了哈。但是我想看的就是说，那你民间现在学生领袖他们所支持的所谓的民间的版本啊，对我来讲是荒谬了。写这样的人敢写出来啊？我只能讲说胆大包天呐、啊。他里面讲到第21条，我想次长你比我清楚。他规定两岸先前所签订的协议需要经过立法院议决通过，否则至死不发生国内效力。也就是说，在立法院没有通过的，当时没有经过立法院议决的，那这些现在都全部不生条例。那我要请问你，职场会不会受冲击？这个在法理上，我们觉得是第一个，它在执行上是不可行；第二个呢，在法理上是有困难。所谓的致使不生效力，就是回复到最原始状况，那就是中断了、啊。不止这样子，那么以前所发生的问题呢，都如何回复呢？一些事实问题如何回复呢？这将来都有非常大的争议。包括蔡英文那个时代，他们所推动的小三通，对不对？全部都要断嘛，是不是这样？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啊，但你现在不要一直讲说法理啦。这个年头在台湾就是不讲法不讲理嘛，要不然怎么会有一个民主国家的议会被人家占领这么久的呢？所以你们马政府的官员的大缺点在哪里，你知道吗？你们就专门讲这么讲法，这么讲理啊，要讲利啊，谁敢谁就拿去吃啊，你知道吧？利比理跟法都还重要，在台湾今天啊，哪要讲什么法？民进党这个会期到现在为止已经霸占主席台38次了，你认为这是法还是理啊？啊，这是暴力啊，这怎么是法，怎么是理啊？所以你们啊，有时候不要一直用君子之心去看谈这种大事啊，有时候是用小人之心来看待这些国家大事啊。这个哪有什么游戏规则可言啊？全世界哪一个民主国家可以动不动占据主席台的？从议场占领到委员会占领都是如此啊，对不对？所以我现在最主要就是要希望透过你的嘴巴呈现这样一个荒谬。那职行要不要，对不对？那就靠着职行赚大钱了。我看很多也是民进党的金主吧，啊，出来讲讲话啊，航空公司啊，观光饭店啊，这些啊，餐厅啊，游览业啊，这个游览车业啊，这些啊。那如果到时候通过民间版，我倒很希望能够通过民间版呢。我来通过民间版来看一看，演绎出全世界最大的荒谬剧给大家看。所有东西全部停摆，包括你民进党政府当时所签订的协议全部都停摆，罪犯也没有办法遣返，重大疾病也没有办法通报，那到时候这怎么办？就是说，我还真的坦白讲，我是蛮喜欢民间版的呢。我不说幸灾乐祸啦，但有些人就是不见棺材不流泪啊。你知道林语堂啊，写过一本书啊，那里面讲一句话是非常有趣的，我第一次看他就牢牢记住到心里面，已经40年了。他说啊，中国人很有意思啊，这个办喜事办丧事啊，都是啊吵吵闹闹都很热闹，你没有到最后一秒钟看他是抬出来是画轿还是棺材啊，你就不知道是婚礼还是葬礼啊，你懂我意思吗？所以我觉得、啊、像这种荒谬的民间版本啊，我真吵得那么热热闹闹，我就希望他抬出来让他通过，让大家看看最后出来你们说是画轿，我看是棺材、欸，是不是这样子？
这里面太多的荒谬嘛，挤了韩国的情形是一样，用了一些韩国的版本，可是这个情形跟韩国根本不一样嘛。你了解韩国的状况，我们俩还一起去过韩国嘛？是考察，不是去玩、啊、是，对不对？是。你告诉我这跟韩国什么不一样？为什么韩国的东西对我们现在的这个所谓的服贸这个议题是不适用的？其实各国的国情都不太一致。那韩国的部分呢？它的部分，它所规定的，事实上他们民间版本呢、啊，坦白讲，它是参考了很多版本，但是它没有全部把它就是化五不成反类权嘛，对，就超一半嘛，超一半了、啊，超它对它有利的一半嘛。对对对 对, 对。你先不讲什么南韩的所谓的通商条约缔结法，就是他们所引用的东西，是里面根本就不适用什么，不适用于。南北韩的是这样的一个协议嘛，是不是这样？是的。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说，韩国的版本里面也并没有规定说国会要三分之二同意的事情嘛。是的。有没有这个规定？没有嘛。没有，没有。所以这种东西就是说，我如果教这种写这个人，如果是我的学生，绝对被我死当的啦，你知道吗？就是你去要引用东西，好，你说我这个东构想什么来自南韩，南韩如何如何，这是个 footnote。可是你去把这个。他用了 footnote 的那个 original source of information 调出来一看，根本是胡说八道嘛，自己给人家乱篡改嘛，这我的学生就把他死当了嘛，对不对？谁写的？干嘛站出来讲讲看？还敢拿南韩来做比较，对不对？也把美国拿出来做比较，美国没有这回事嘛？美国就是说，你如果对外这种协议你要参与的话，国有参与的话，那你到最后你就要现实表决。而且包裹表决，你只能说 yes or no， 你还不能再给人家做修改了，是不是这样子？我讲的对不对？没有错。而且事实上，因为美国最主要它的这个对外的这个谈判权是在国会，所以跟我们这边的国内的情况又不一样。而且我讲实话了，我是研究美国啊，美国宪法第二条第二项第二款的确规定，你要再跟外国缔约，你要经过参议院三分之二多数的通过。是。所以美国很多就用协议来签订，他就是行使他的行政特权嘛。八一七公报、上海公报这些东西就不是条约啦，你国会就管不着啦。我们现在这种经贸这种东西，坦白讲，我认为就是比较像是一个行政的协议嘛。你把它来当做条约这样在那边搞，而且还规定说，你去谈判的人，如果你这伤害到我们的主权，可以判刑判七年呢、欸。以后你敢不敢去谈判？如果有选择性的话，或许我就不会选择。对呀、啊，这是开玩笑。全世界没有一个国家定这样的一个版本，威胁自己的谈判人员。谈判以前，对不对？90天要先通知国会，那你还谈什么啊？所有的机密都摊开了，立法院到立法院来都是没有机密的。机密的东西，只要看过，你版本收走，人家就在外面开始讲了。你今天讲晚报就出来，早上讲晚报出来，晚上下午讲。明天早上报纸就出来，有什么机密可言啊？那谁还敢谈判啊？这种根本是自己铺露自己的整个谈判的这样的一个可攻可守的计划，全部都泄露了。你没有让谈判人员享有相当程度的自主的权利，相信他们的话，我跟你讲，这种谈判没有人愿意跟你谈啊。谈的东西要一直不断的修改，谁跟你谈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个非常荒谬。我今天讲很多，其实我平常直选啊。是很理性的啦，我对官员也都很客气的。我今天只是假你说，我们俩是老朋友，你也知道我不是对着你，但是我的确想借着你的嘴巴配合我演一出荒谬剧啊。因为我们立法院的荒谬剧已经是够多了，还有人去赞美这样的一个活动。我告诉你们，外交不小心啊，哪天考外交特考没有过人，他们搞几十个学生占领你外交部，你外交部保全人员要强化一下，好不好？好，谢谢。啊，谢谢林委员。